连续两个半局哦。右半边的弹跳球，后来一手拦下来，叶子婷传来不及了，这是一支内安打，半球也是蛮快的，这球拉到左半边，击得非常结实，最后出墙了，蒋少红两分打点的全垒打，帮助魏全龙队在二局下半先持得点，2-0的领先。我今天在赛前练习看到少红那个击球就有一个感觉哦，其实他今天击球状况是非常好的。本季首轰，连续三个赛季在一军都有挥出全垒打的记录。这也是蒋少红自从2022年的6月30号之后呢，相隔一年多再度开轰。是，那等于说把这个士气又整个救回来了。所以可能跟刚才球评提到赛前打击练习的击球手感不错，是延续到了比赛当中。不过接住的哦，是一个富邦悍将的球迷啊。